一个温暖的傍晚，夏威夷瓦伊帕湖的街道笼罩在柔和的静谧中。一辆白色皮卡缓缓驶过，车灯划破黑暗，停在了一间不起眼的诊所附近。车门打开，一个身影走下车，戴着水桶帽，围着围巾，手里提着一个棕色纸袋。他推开后门，消失在阴影中。48秒后，他走了出来，步伐匆忙，帽子却不小心掉在了街上。第二天早上，诊所里传出一声撕心裂肺的尖叫。大家好，我是小小，欢迎来到24探案。乔恩·德元是一个在夏威夷瓦伊帕湖社区深受爱戴的人物。乔恩出生于1975年，47岁的他是一个单身汉，没有孩子，但他有一个紧密的家庭，尤其是和他的母亲莉莉关系非常亲密。他还是姐姐2个儿子的宠爱舅舅，生活中充满了温暖和爱。乔恩是个热爱海洋的人，钓鱼、冲浪、划船，只要和水有关的活动，他都乐在其中。朋友们回忆说，他是个充满活力的人，总能给周围的人带来欢乐。但乔恩不仅仅是个热爱生活的人，他还是个有才华的专业人士。他拥有中医和针灸学的硕士学位，20年来一直独立经营着德元针灸与医疗诊所。这家诊所位于瓦伊帕湖，是当地人寻求健康帮助的热门地点。乔恩是个真正的治愈者，他帮助过无数人缓解疼痛、改善健康，甚至还为退伍军人提供支持。他的朋友说，他是个针灸师，他是个治愈者，他帮助了社区里那么多人。他还热衷于回馈社会，设立奖学金，支持当地的年轻人。他的社交圈很广，朋友遍布各行各业，大家都记得他的善良和慷慨。在一次悼念活动中，一位朋友动情地说，他把爱带给了所有人，他的离去让整个社区都感到震惊。但乔恩的生活并非没有瑕疵。后来调查显示，他的私生活有些复杂。他曾与多名有伴侣的女性有过感情纠葛，这一点在案件中逐渐浮出水面。不过，在2022年1月13日之前，没人会想到，这个深受爱戴的男人会以如此残忍的方式离开这个世界。2022年1月13日，星期四，夏威夷瓦伊帕湖的清晨温暖而晴朗。早上8点左右，81岁的莉莉·德元驱车来到儿子的诊所。他本来是要检查一下乔恩的情况，因为前一天晚上，乔恩曾答应去他家拿他准备好的晚餐，但却没有出现，这让莉莉感到不安。诊所位于瓦伊帕湖车站街附近，乔恩的白色丰田塔库马皮卡停在门口。莉莉从后门进入，前门已经锁了6个月，用链条固定着，没人使用。她推开门，走进办公室，却看到了让她永生难忘的一幕。乔恩躺在地板上，头部周围是一滩血迹，房间里文件散落一地。他毫无反应。莉莉立刻拨打了紧急电话，但她太过于悲痛，无法尝试任何急救。很快，檀香山警察局的警官约翰·明特第一个赶到现场。他发现了一枚22口径的弹壳躺在办公室地板上。后来，警方又找到2枚弹壳，一枚在乔恩身下，另一枚在冰箱后面。验尸报告显示，乔恩死于头部枪伤，总共被射中4次，全都集中在面部。这种多发近距离射击显示出一种强烈的个人情绪。更奇怪的是，乔恩身边还有大约4000美元的大额现金。如果这是抢劫，凶手显然对钱不感兴趣，这让警方初步判断这是一起带有私人动机的谋杀。现场没有明显的搏斗痕迹，乔恩似乎是在毫无防备的情况下被袭击的。办公室里还有2部手机，一部是乔恩的主手机，另一部是只能连 WiFi 使用的备用机。备用机上开着宝可梦游戏，显示他前一晚5点40分开始玩，直到8点45分电池耗尽才关机。而主手机的最后活动是6点18分发给莉莉的一条短信，确认要去拿晚餐，之后就再也没有动静了。这一切都指向一个关键时间段，1月12日晚6点到8点之间，乔恩遇害了。案件发生后，檀香山警方迅速展开调查，他们从乔恩的亲友入手，但没人能提供明确的嫌疑人线索。乔恩在社区里口碑极好，没有明显的敌人，于是警方转向了物证和监控录像。
侦探们收集了诊所周围的监控视频，发现了一些关键线索。1月12日晚5点57分左右，一辆白色4门雪佛兰索罗德皮卡出现在车站街附近，车牌是夏威夷本地牌照。视频显示，这辆车在附近转了几圈后消失，但几分钟后，一个身影从街角出现，步行走向诊所后门。这个人戴着浅色水桶帽、深色太阳镜，围着围巾，手里提着一个棕色购物袋。他在6点16分进入诊所，仅48秒后离开。直到第二天早上丽丽到来前，再没有人进出过大楼。警方注意到，嫌疑人离开时，水桶帽掉在了街上。大约10分钟后，一个路过的流浪汉捡起帽子，带回了营地。这顶帽子后来成为关键证据。那辆白色索罗德皮卡成了调查的重点。警方从夏威夷车辆登记数据库中筛选出53辆符合条件的2014至2016款白色4门索罗德皮卡，车牌可能是3个字母加3个数字。他们逐一排查，查看照片、实地走访、核对车主信息。最终只剩下一辆车无法排除嫌疑，注册人是34岁的埃里克·汤普森。埃里克曾是乔恩的客户，几年前因腕管综合征找乔恩治疗过，但这点联系似乎不足以构成谋杀动机。直到警方检查乔恩的主手机，发现了惊人线索：乔恩与一个名叫乔伊斯·汤普森的女人有超过5600条私密消息，包括裸照和视频。乔伊斯正是埃里克的妻子。消息显示，乔恩和乔伊斯从2020年开始交往。乔伊斯最初因背痛和生育问题找乔恩治疗，后来两人发展成情人关系。乔恩对这段感情很认真，多次表达爱意，甚至希望乔伊斯离开埃里克。但乔伊斯态度暧昧，他享受这段关系，却不愿放弃婚姻。2021年7月，埃里克发现了妻子外遇，乔伊斯被迫结束与乔恩的联系，并告诉他不要再联络。这给了埃里克一个明确的动机：嫉妒和复仇。警方开始追踪埃里克的行踪。邻居的监控显示，1月12日下午5点20分，埃里克开着他的白色索罗德离开家。6点47分他返回，之后后院出现5分钟的火光。晚上10点，他再次开车出门，车斗里多了一个工具箱。11点43分返回。警方怀疑他在销毁证据。搜查埃里克的家时，警方找到12把注册枪支和2把未注册的，其中2把22口径步枪与凶器型号吻合，但弹道测试显示都不是凶器。他们还找到上千发22口径子弹。此外，后院一个水桶和独轮车上有烧痕，暗示东西被焚烧过。那顶水桶帽也被找到。流浪汉在营地挂着它，警方提取到纤维和一根头发。DNA 测试显示，埃里克不能被排除作为来源。这不是铁证，但结合其他线索，警方认为足够了。2022年2月14日情人节，埃里克被逮捕，罪名是2级谋杀和非法使用枪支。他缴纳100万美元保释金获释，准备应诉。埃里克·汤普森34岁，是个成功的承包商，和高中恋人乔伊斯结婚，育有一个3岁女儿。他们住在东檀香山的高档社区，生活看似完美。埃里克毕业于夏威夷大学，经营自己的建筑生意，攒钱买下了一栋200万美元的房子。他有12把注册枪支，喜欢掌控一切，是个典型的完美主义者。但乔伊斯的外遇打破了这一切。埃里克发现后，强迫乔伊斯向父母坦白并道歉，试图挽救婚姻。他否认自己有暴力倾向，但警方认为他对背叛的愤怒驱使他犯下罪行。2023年7月14日，夏威夷檀香山地方法院埃里克·汤普森的审判正式拉开帷幕。这是一场备受关注的庭审，媒体挤满了旁听席。乔恩·德元的家人坐在前排，静静地等待正义的到来。埃里克身着深色西装，表情平静。他的妻子乔伊斯·汤普森没有出现在法庭上，但他的名字将在庭审中被反复提及。辩护律师宣布，埃里克将对2级谋杀和非法使用枪支的指控表示无罪。这场审判持续了数周，充满了戏剧性的交锋、证据的碰撞和人性深度的挖掘。庭审一开始，副检察官本杰明·罗斯以强硬的语气开场，
埃里克·汤普森杀了他妻子的情人，这是一个古老的故事，嫉妒、背叛和复仇。检方将案件定性为一起典型的激情犯罪。他们展示了监控视频，一个戴着水桶帽的身影在2022年1月12日晚6点16分进入诊所，48秒后离开，留下乔恩倒在血泊中。罗斯强调，乔恩头部被连射4枪，这种残忍的方式不是随机抢劫，而是带着个人仇恨的处决。检方的核心证据包括监控录像白色雪佛兰皮卡在案发当晚出现在瓦伊帕湖，与埃里克的车辆高度吻合。DNA 证据，那顶掉落的水桶帽上有纤维和头发， DNA 测试显示埃里克不能被排除作为来源。动机是乔伊斯与乔恩超过5600条私密消息，证明了他们长达数月的婚外情，直到埃里克发现并迫使妻子结束关系。罗斯在法庭上重现了乔伊斯和乔恩的亲密对话，展示投影屏幕上的裸照和视频片段。他对陪审团说，埃里克的生活看似完美，但他无法忍受妻子背叛的耻辱。他不是1次，不是2次，不是3次，而是4次对着乔恩的脸开枪。这不是意外，这是蓄意谋杀。辩护律师大卫早川则试图推翻检方的叙述。他在开场陈词中说，警方急于结案，把埃里克当作唯一的替罪羊，但他们忽略了其他可能性。乔恩·德元不是圣人，他有秘密的生活，树敌不少。辩方提出了几个关键论点：其他嫌疑人，乔恩曾与多名有伴侣的女性有染，至少导致过一桩婚姻破裂。早川质问，这些被背叛的丈夫就没有动机吗？另外，乔恩身边的4000美元现金和手机上的赌博信息，暗示他可能与非法活动有关，但警方未深入调查。证据缺陷， DNA 结果并非确凿，只能说不能排除。监控时间线也因不同摄像头的时间校正而存在误差。辩方召来证人约翰·德马科，他曾因乔恩与自己前妻的婚外情而离婚。德马科作证，是的，我很生气，但那是很久以前的事了。我后来再婚了，对乔恩没有怨恨。另一位证人达里尔·福特也有类似经历，但他声称删除了手机数据只是因为不想卷入麻烦，并有不在场证明。两人都否认与谋杀有关，但辩方以此证明乔恩的生活远比表面复杂，警方却只盯着埃里克。庭审的高潮是埃里克本人出庭作证，他声音平稳，回忆发现妻子外遇时的震惊。我看到家里的监控，他半夜1点偷偷出门，我问他去啦，他最终坦白了一切。他承认愤怒，但坚称自己选择了原谅。乔伊斯切断了和乔恩的联系，我们努力修复婚姻。他对我来说已经不重要了。检察官在交叉质询中咄咄逼人，你知道他们说了我爱你，你看到过那些照片和视频吗？埃里克回答，他告诉我一些细节，但我没去看他的手机。我不想让自己更痛苦。检方还提到案发前11天夫妇签订的婚后协议，若离婚，埃里克将获房子和女儿监护权。他们认为这是埃里克控制妻子、酝酿报复的证据。辩方反驳，这是乔伊斯主动提出的，以证明他的忠诚。庭审中，证据的可靠性成为焦点。辩方的 DNA 专家质疑水桶帽的结果，样本可能被污染，不能排除，不等于确定匹配。监控时间线也有问题，乔恩手机在6点18分解锁，而嫌疑人6点16分已离开，这2分钟的矛盾无人能解释。辩方还提出，宝可梦游戏到8点45分才关机，暗示乔恩可能晚些时候仍活着，与检方的死亡时间不符。经过3天的审议，陪审团无法达成一致，9人认为有罪，3人支持无罪。法官保罗·王宣布留审。一名陪审员事后说，很多证据不够具体，我们想要更确凿的东西。检方表示将重审，辩方则坚称下次会翻盘。2025年2月7日，埃里克的第2次审判开始。这次检方调整了策略，更加聚焦动机和间接证据。侦探凯米纳奥·米德出庭，详细描述了调查过程。我们排查了53辆索罗德皮卡，只有埃里克的车与监控吻合。他知道妻子外遇，他的愤怒有迹可循。他们还展示了埃里克后院的烧痕和12把枪支，罗斯称其为死亡军火库。辩方继续质疑证据链的完整性。
律师纳尔逊古反问陪审团，没有直接证据把他放在犯罪现场，这些枪没一把是凶器， DNA 也不确定，你们凭什么定罪？他们强调埃里克对社区无威胁，试图减轻量刑。2月28日，经过一天审议，陪审团一致裁定埃里克2级谋杀和枪支罪名成立，标准判决是终身监禁可假释，外加枪支罪最多20年不得假释。检方寻求加重刑罚，取消假释资格，但陪审团认为无需为公众安全加刑。量刑听证会定于6月27日。判决宣读后，乔恩的家人发布声明，这是一段痛苦的旅程，正义已伸张。我们感谢检方、警方和陪审团的努力，也怀念乔恩的善良与爱。庭外，埃里克被押往欧湖社区矫正中心，他的眼神依然平静，但未来已不再属于他。这起案件让人感慨万千。乔恩是个治愈者，却死于暴力；埃里克看似完美，却因极度失控。调查中，监控、DNA、动机层层推进，但也暴露出证据的局限性。第一次审判的留审提醒我们，真相有时并不简单。这案子还反映了人性的复杂。乔恩的私生活，埃里克的控制欲，乔伊斯的选择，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故事。你怎么看这起案件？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想法。我们下期再见。